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跟我学电脑课堂，我是朱老师托尼。本节课给大家介绍一个采用定时器加计数器实现流水灯。左边的话是55定时器，右边的话是4017的，然后一个计数器。然后我们先模拟一下。那这个灯的话是流水作业，从扣0到扣9，当然这个扣10我没有接，悬空。然后左边的话，计时器主要是产生一个脉冲，然后我们看一看这个脉冲，它是一个那个方波，对不对？就是占空比，我们可以调整 V21， 然后把这个频率调得快一点，它闪烁的就快一点。这个电路 R2、R1、VR1 和 C1 走成了一个震荡电路。它震荡的频率决定了输出的大小。这里 C2 的话是一个抗干扰的一个小电容，然后 C3 的话是这个6伏的一个预波电容。IC2 4017B 的 Reset 那个 pin 角和 Enable 这个 pin 角全部接地，因为我们不做其他的功能，我们只需要把这个 pin 14接到这边55定时器的 pin 3就行了。因为 pin 3的话这边是脉冲，那我们只需要把这个脉冲直接送到这个4017B 的 pin 14角就可以了。然后流水灯就会按照4017B 内部的技术条件，然后的话流水作业。这边 L3 一个这里做了一个限流电阻，一个50欧姆的限流电阻。如果将这个电阻再调大一点，然后这个灯的话就是亮度就是低一点。我们调整到 1K 试一下。1K 的话电流太小了，那我们调整到500欧姆。500欧姆的话，这个灯是亮的，但是电流比较小。那如果要是说将这个亮度要调低一点的话，我建议的话，一般的是在220欧姆之内是比较好、比较理想化的。那这个电路的话，大家有兴趣的话，可以买一支55定时器加一个4017B 的计数器，然后买一些二极管，可以自己做一些相关的试验，然后加深对模电的一个印象，这样可以提升自己的模电知识。如果在实践原理当中不懂的，可以咨询我，谢谢。